稍等一下，那个我朋友他马上回来。一般都弟弟比哥哥强。他说不来。对，我们这边马上下班了，你我还给他打电话。但是赛季初这场爆发了。还装那个回来了。你怎么下来啊？咋了？他刚才一直催着让我买单，丢死人了。我不是筹钱了吗？最喜欢的吉他吗？哎，再说吧，以后有钱再买呗，好不好？嗯，我有钱了，一定给你买更好的吉他。一言为定啊。嗯。行，走吧。嗯。走吧。吃的好吗？嗯，不是很不好。我有点难受，你把吉他卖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以后反正我现在用不上。那你也不能把吉他卖了呀，那可是你最喜欢的吉他。没事儿，咱们现在就是好哥们儿，好不好？嗯，那我们就是哥们儿了。以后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对不对？有钱一起赚，一起飞。一起飞。